今天晚餐做的都是小炒菜，特别是这一款啊，就是大蒜叶炒腊牛肉。上个月我一个人在家的时候就炒了一个这个拌面嘛，就没拍。今天和你们分享一下这个过程。先烧一锅开水，大蒜叶我一般都会หั่成大蒜苗，给它清洗干净。腊牛肉我吃的是这个，它已经切成片了的，可能湖南这边是比较常见的。它压得比较紧，你首先要拿出来放到开水锅里面，给它煮个5到8分钟左右。第一是焯一下水，去掉多余的盐分；第二也是可以让它变软一些，口感就没那么干。像这样子煮好了以后，你就把水分沥干，捞出来。配菜的辣度你要看自己喜欢啊。我3种辣椒，一个是线椒、小米辣，还有干辣椒段、蒜末、生姜，再来上一点点盐，先把这个辣椒炒香。炒出辣味以后，就再倒入这个煮好的腊牛肉干。这一步主要是把我们刚刚焯水那个水汽炒干，